鳄鱼冷知识：鳄鱼的近亲竟然是鸟，同属主龙型下纲。我们这是家庭聚餐，鳄鱼在浅水区不是游着，而是走着。把水搞浑点，我要保持风度。部分鳄鱼可以爬树，这里的阳光好舒服。鳄鱼在爬行动物中智力较高，会利用树枝来诱捕猎物。我是一个大木头，大木头。鳄鱼的咬合力惊人，达到几百公斤，甚至1吨。嘿嘿，这是杠杆的威力，但是张力却很小，才30公斤，一个成年男人就可以轻松让其开不了口。这也是杠杆的威力。鳄鱼的寿命和人类差不多，能达到70到100岁。目前寿命最长的鳄鱼出现在俄罗斯，活了115岁。这期间它始终不会停止生长，体型会变得越来越大。我的一生都在成长发育。鳄鱼没有嘴唇，嘴巴合上水也会灌进去，但是它的舌头可以向后堵住自己的咽喉，水就进不去了。